本期连续两场不败的小哥费玉清也一改以往温柔唱歌的模样，大秀舞步，开唱前还特意去找莫文蔚讨教学习，并说大家可不要小瞧我哦，扭起腰来我还是蛮软的。节目中费玉清边唱边跳，和舞者一起浪漫恰恰，表演十分激情火辣。华晨宇说看小哥的表演很脸红，有一种不好意思看却又十分想看的感觉。杨坤也说我希望小哥步子迈得再大一些，从原来的感觉中再冲出来一些，因为大家都喜欢看到意料之外的小哥。张杰更是激动地表示我第一次看到这么如此狂野的小哥，状态太好了。以往每一期莫文蔚都会为大家呈现不同的舞台风格和服装造型，但本次的改编表演却是用最返璞归真的方式来演绎这首歌曲。本期节目中莫文蔚演唱的是一首电影的主题曲，她一袭白裙化身美人鱼，完全投入音乐，为全场观众带去感动。